雷电将军他自己都没有想到，作为曾经的流水之王人权角色，在第3次复刻的时候会被以前追捧的玩家质疑，甚至期待他挂零。这可真是年年岁岁花相似，岁岁年年人不同呀！大家好，这里是提瓦特弟弟，在将军复刻前聊聊将军口碑的一些问题。而实际上，我觉得这些林林总总的问题加起来就是一点，那就是抽将军的需求在萎缩。所有的抽卡，不管是XP还是强度、驱动力，都是需求。遥想将军初次上线和第1次复刻的时候在到期，那个时候要说人权角色、T0角色，真的就没几个，所以玩家必然是趋之若鹜的。但是随着版本的发展，强度玩家现在可以选的角色和体系更丰富了，将军可以，种门可以，纳维家族那就更可以了。而且现在深渊的难度其实不需要 T0角色也行，所以自然追求强度的玩家他没有必要逮着将军一个人耗，选择的分流必然就带来抽卡需求的萎缩嘛。而且在老玩家占大多数的环境中，人手一个将军，抽将军的市场早就趋向饱和了，强度上没有必然的需求，持有量处在高位，那这就是将军遇到的第一个问题。那除非有一天深渊中出现了一个 BOSS 它叫做被一刀斩断的大蛇奥罗巴斯的怨念聚合体，然后他有一个 debuff， 就是遇到雷电将军就会想起当年恐怖的无响一刀，导致自己的攻击力下降 50%， 防御力也下降 50%， 但这可能吗？不可能的嘛。所以雷电将军和其他体系一样，长期看都没有必然的不可替代性。然后就是时代变，这里是封单，不是到期，本质上以强度为主的抽卡就是结果论的抽卡，所以抽当前版本的新角色必然是性价比最高的。商业逻辑就决定了新角色在自己版本享受到的红利是最多的嘛，环境也好，原模也好，一定都是去适配他们的。这个时候我们来看将军的定位，临命的时候他是一个战场的驾驶员，能够让队伍的循环更流畅，让队友大招的伤害更高。但是从须弥开始，角色的启动就不完全是大招启动了，而且大招伤害的占比也在下降，所以将军的功能性就一降再降。当一个战场驾驶员不比自己的优势区间去和别的角色比伤害的时候，他就必然会被比下去。就我说我铁头功，你打我腿，你是什么意思嘛？而且我们还会发现，封单到目前为止出的5星角色，除了弗琳娜，全都是战场的定位，这和将军的位置是重合的。而弗琳娜的大招呢，他又没有伤害，自己又是一个增伤管。将军自己呢，充能可以转增伤，绝缘套又可以给大招增伤，鱼叉还能够给大招增伤。所以封单出的这些新角色和将军其实都不怎么适合，这就让将军看起来呢更像是一个老古董了，拉不出什么新的队伍。人嘛都是喜新厌旧的，在一成不变和新奇的玩意当中，更多人会选择新，所以将军的口碑就变了嘛。但是将军的强度变了吗？没有变，变的是人。在快速迭代的版本中，旧的比不过新的，强的比不过更强的，拥有的比不过没拥有的。但是如果你问我将军值不值得抽，我当然会告诉你临命的将军是值得的。但是咱们是一个资源锚定的抽卡思路，所以在做选择前一定会问自己，后续的原石够用吗？哇，好大的鸟！哇，是那个女人！放肆！哪个女人？本仙有名有姓，流云界风真君是也。